这一整晚是在50%的音量下播放的，想不想看看播放了一整晚的 Lava 会不会热得厉害？我没开空调，我这里的气温现在有31度， Lava 的这个位置温度是最高的，有33.6度。左侧被动单元的这个位置温度也比较高，有34.5度。右侧基本上没有什么发热，从背面看过去，还是左侧在发热。这是顶部看过去的发热区，其实温度也不怎么高，室温有31度，这里最高也只有34度。低发热量就意味着电力损失小，这是实现长续航的关键。播放了一晚上，超过了12个小时。现在电源键红灯闪烁，意思是电量小于了20%。打开 APP， 连上这台 Lava， 发现有固件更新，我们得先给它充电才能更新固件。现在剩余电量20%。用 A 口给 Lava 充电是5伏 1.8 安9瓦的功率。用 C 口给 Lava 充电是5伏2安10瓦的功率，所以有 A 口和 C 口的电源都可以给它充电，不过用 C 口速度会更快一点。关掉电源，连上上位机，记录一下用 C 口给 Lava 充电的过程。开始记录，开始充电。充电的红灯灭了，代表充电完成。我们来看一下数据，这根线是充电的功率曲线，最初的时候有12瓦，慢慢的会升高，一直到有15瓦，这是它的最大功率。这次充电用了3小时57分钟，充进去的能量有 51.2 瓦时，如果按80%的转换效率，充进去的能量有41瓦时。规格书上面标注电池的能量值是 43.2 瓦时，我们充入的是41瓦时，因为我们充电的起点是 20%， 所以估算下来 Lava 的电池容量是没有虚标的。现在电量100%，我们更新一下 Lava 的固件。在设置页面，你可以查看固件的版本号，还有其他的相关设置。在均衡器页面，你可以设定一些预设的均衡器。自定义里面，你可以添加一个自定义的 EQ， 里面可以有时段的均衡调节。在首页，你可以遥控音频的播放和停止，以及上一曲和下一曲。还有 Lava 的电量达到100%以后，你可以用充电器继续给它持续供电。即使你把音量开到最大，80瓦的峰值功率也只需要输入几瓦到10几瓦的平均功率。因为在音乐当中，只有占比很小的低音部分才需要大功率。对于整个音乐，其实平均功率并不是很大。我来给你演示一下什么是峰值功率和平均功率。注意看，电烙铁在融化焊锡的时候，这里显示的平均功率只有几瓦。看这里记录的每一根竖线都是峰值功率，它们是断断续续，并不是连续的。最大的有57瓦，接近58瓦，小一些的也有56瓦。这些峰值功率是远远大于平均功率的。现在应该能理解为什么80瓦的 Lava 用小功率充电器也能给它供电了吧。Lava 的充电口旁边有一个 USB A 口，可以用来给外部设备反向充电。扫描它的快充协议，只支持 BC 1.2 的协议，给它加负载测试。
最大输出电流可以到 2.4 安，所以你只需要记住，它是一个相当于5伏2安，也就是10瓦的充电器。据说 Lava 在80瓦这个级别的便携音箱当中，与 JBL 的战鼓4性能差距不大，但是价格却不到它的一半。那么 Lava 还有哪些特点？继续看后面的测试和拆解。Lava 的输入方式除了蓝牙，还有这个 AUX 的模拟音频输入。蓝牙是 5.4 版本，编码方式有 AAC 和 SBC， 这两个协议用于立体声音乐传输和远程媒体播放控制。这两个协议用于基础通话还有免提通话。所以你会发现，除了媒体音频功能，还支持通话音频功能。也就是说 ，Lava 有内置麦克风，语音通话可以直接通过 Lava 进行。Lava 的 AUX 接口在规格书上面并没有标注它能承受多大的音频信号。其实你错了，这两个手机的耳机孔播放同一个音乐，它的音量幅度是不一样的。音频文件的数字音量是负 0.1 dBFS， 把两个手机的音量都开到最大，播放，暂停。iPhone 的耳机输出峰值是 2.75 伏，有效值是957毫伏。华为的耳机输出峰值是 1.73 伏，有效值是597毫伏。耳机输出孔的信号跟线路输出孔的信号是完全不同的，所以不同的手机播放同一个音乐，耳机输出的信号是不一样的。这个黄色的波形是发送给 Lava 的测试信号，这个青色的波形是录音机回路的信号。先确保 Lava 的音量是最大的。注意看这里，输入超过峰值3伏的时候，青色的输出波形不再跟随输入信号变化，也就是触发了限幅器，它会限制最大音量的输出。继续加大输入，峰值超过 3.4 伏的时候，青色的波形会有明显的失真，这就是意味着输入信号太大了。所以你只需要记住 Lava 的 AUX 输入最大不能超过峰值 3.4 伏，最好能把输入信号的大小控制在峰值3伏以内，也就是有效值1伏，因为这样可以不会触发内部的限幅器。所以这两部手机的耳机输出孔刚好是没有超过它的输入限制的。X-Bass 是去背的重低音增强技术。现场的录音话筒带有自动压缩器，你可能感觉不到它的低音变化，但是我在现场能明显感觉到，开启 X-Bass 以后，低音会明显增强。Lava 的规格书上面有标注，它的低音下潜可以到43赫兹。我们测量这5个频点的最大声压级。注意，声压级的测量单位是 dBA。关掉 X-Bass， 保持音量最大。40赫兹有50 dBA， 55赫兹有72 dBA， 125赫兹有90 dBA， 1000赫兹有104 dBA， 8000赫兹有92 dBA。这些测试数据是人耳感受到的声压级。如果你觉得低音稍微有点弱，除了可以开启 X-Bass， 还能在 APP 里提升低音的分量。如果你有2台 Lava， 你可以把它们组成立体声模式。Stereo mode。现在这台是左声道，这一台是右声道。播放器我只激活右声道。右声道在工作，播放器切换到左声道输出，左声道在工作。如果你有2台或者更多的 Lava， 可以把它们连接成 Party 模式。Party mode。
即使在开阔地，你都可以获得强劲的节奏。完整的视听，我们保持 X-Bass 打开，这个角度播放蓝牙输入，这个角度播放模拟输入。Lava 的重量有2384克，高度154毫米，纵深145毫米，宽度大概315毫米。这个吊环是金属的，直径有4.9毫米。这些环不是铁的。这个材质猜测应该是锌合金。这个顶丝几乎完全贯穿尼龙绳，绳子的直径有9毫米。这是绳子的截面，是多股结构。肩带的扣件猜测也是锌合金为主。环的直径是3.2毫米，肩带的宽度是32毫米，厚度0.8毫米。不用担心肩带的牢固程度，肩带还是足够牢固的。具备的 logo 摸上去是金属的感觉。看上去应该是铝合金的材质。外层的防护罩是塑料的，包裹在编织网下面，厚度有3.3毫米。没想到重量居然有263克。Lava 的防水等级是 IP67， 整个箱体是密封的。看我按压被动单元，低音喇叭会明显的有凸起，但是这个盖子一定得注意盖好。注意听，我在按压被动单元的时候，这里可以听到气流的声音。先检查一下充电口有没有进水，还不错，完全干燥。喇叭的这个材质是不会吸水的。擦干多余的积水，我们继续拆。
装饰盖的后面是2个被动音频单元，装饰盖的重量有57克。来看一下它的截面，用料依然还是有足够的厚度。这个位置的壁厚有 3.1 毫米。这个肩带的吊环在里面用的是螺丝固定。这个吊环是实心的，你不用担心它的机械强度。所有的按钮和灯光都被密封在这个凹槽里面。这个按钮盖板是2种材料2次压铸成型，所以你看这里还有透光效果。在背面它是这样的。这块盖板感觉挺重的，有 81.9 克。没想到这个盖板这么厚，除了按钮稍微薄一点，这个位置的厚度有 3.9 毫米，按钮的厚度有 0.9 毫米。这个连接器我还以为我是弄错方向了，原来它是打了胶。看这里是刚才弄到的水，按键的舱内是完全干燥的，一点水都没有。按键的电路板只有单面有电子元件，主要是按钮和 LED 灯。被动单元它的接缝用的是凹槽和凸起来密封，这个凸起是软质材料，这种软硬结合的加工工艺会让成本增加，但是会让密封效果变得更好。看，这是刚才剩余的水分，但是舱内是完全干燥的。被动单元是一个整体，重量有 81.4 克，不用太担心中间这个区域会被损坏，因为在它的背面有一块金属，你只需要保护好这一圈橡皮边。它中间的这块金属是它的配重，这块配重是铁的，厚度有 1.2 毫米。中低音单元是3英寸的，高音单元是1英寸的。低音单元的振膜摸起来是复合材料，所以它不会吸水。高音单元是丝卷膜的球顶高音，它也是不会吸水的。高低音单元的接缝处都贴了专门切割的密封垫，形状是完全贴合，没有一点缝隙。中低音喇叭的重量有148克，高音喇叭的重量有32克。这是中低音喇叭的音圈，直径还是比较大的，行程也比较长。它标注的阻抗是4欧，实测交流阻抗是 3.79 欧。高音喇叭标注的电阻是8欧，1000赫兹的交流阻抗是8欧，10千赫兹交流阻抗也是8欧。电池底座的胶打的实在是太多了，不用特殊方法直接拆不了。看，满满当当全是胶，拆起来实在是太费劲了。这个接口盖板拿在手里面沉甸甸的，重量有58克。光是这个密封塞就有14克。看到没？有一块金属板，铁的，厚度有 1.4 毫米。密封塞的这个连接孔也是完全打胶固定的。整个盖板的用料还是挺厚的。
壁厚有3毫米，2个排线都是打了胶的。这块接口板背面没有什么电子元器件，这里有一颗电感，旁边的芯片是 CN3913，这个芯片也是有一个电感，型号是 P2326，这2个芯片应该是跟电源有关的芯片。这块是电池的模组，包含外壳，重量有485克。看电池的外壳还是有足够的厚度的，这一侧是机箱内部比较薄，这一侧是机箱外部比较厚，厚度达到了4毫米，所以你不用担心在底部的电池会受到损伤。这是一块18650 3串2并的电池组，充电电压是 12.6 伏，额定容量4000毫安时，额定的能量值是 43.2 瓦时，重量是300克，它实际的重量有295克。来看看这个腔体结构，学过模具设计的同学就应该能知道，这个模具是相当复杂的，有很多处的抽芯，还有滑块。总结一句话，就是它的模具造价不低。看这个位置，这个是 Lava 的内置麦克风，里面有一根引线，从这个角度可以看到，可能取不出来，估计也是打了胶的。其实左声道的高音喇叭这个位置和右声道的高音喇叭这个位置是不一样的，多了一个这个孔，其实它也是气压平衡孔。这是一块能透气但是不怎么透水的薄膜。左声道腔体剩余重量还有317克，右声道的腔体剩余重量还有316克。通电开个机看看。这个就是 Lava 的主板，这个位置是 ATS2835P， 是蓝牙芯片，背面有一颗 SC8201， 这是一颗同步升压电路，猜测是给功放提高供电电压的。功放芯片是 TPA3116D2， 这里有2颗 MOS 管。这就是主板的全貌和主要芯片。我还注意到主板的地线打了很多过孔，这个叫地线缝合孔。看这些密密麻麻，到处都是。这些孔的作用是用来缝合地线，让屏蔽作用变得更好。主板的整体做工还是比较细致的。好了，这就是趣贝 Lava 的全部拆解和测试。如果你还有什么疑问，咱们评论区聊。我是机电匠，我们下期见。